Hello， 我是伟平。今天这一集谈的是流浪动物问题的整体解方建议。在脸书上的挺挺动物松松聊 Podcast 交流讨论社团，以及挺挺动物应援团粉专上，都会有这一集内容的搭配简报图档。想要了解的更清楚的伙伴们，可以去挺挺的粉专以及松松聊的社团下载这些图档，搭配着收听。那另外大家等一下会听到我在农业部公告的全国游荡犬推估数量，当我提到这个数量的时候，其中有一次我要说的是111年，但口误说成是116。那另外还有一个是零扑杀政策的执行起始日是在2017年的2月6日，有一个地方我不小心讲成7日，那有2个口误，所以特别在这边也更正一下，所以记得可以下载图档收听哦。想要好好挺就听松松聊，欢迎收听挺挺动物松松聊，这是由挺挺动物应援团所开设的 Podcast， 我是挺挺的 Rich 妈伟平。Hello， 大家好，我是挺挺的提妈舒青。好，今天呢，我们算是特别来宾，然后呢，我们的正式主持人呢，即将要出道这样子。大家好，我是野生非犬猫动物医院的曾义嘉兽医师。他即将要取代 Rich 妈成为没有啦，就是因为我们这一集呢，12月的2集是一起录的，所以就是谢谢义嘉兽医师继续留下来陪我们聊这一集，然后还有我们的东尼兽医师。Hello， 大家好。因为之前11月10号，今年义嘉没有来，对不对？对，我今年刚好人在国外，在国外嘛，对。然后淑清跟我有在现场的为野生动物而走的游行活动，11月10号。那一天呢，就是主办单位的同学们有邀请我，就是上舞台做一个短讲。那因为短讲完之后，就是我的短讲题目就是流浪犬猫问题的整体解方建议，然后也是我们那一天就是挺挺在为野生动物而走游行活动的摊位，就是去年是把整个市的7所展览放到现场，今年我们就是想说展览其实现场主要来参加的人都看过了，然后因为运费很贵，所以今年想说不要再花钱了，所以我们就今年的展示是在讲解方，也是希望往前一步啦。那短讲之后呢，立刻有人追着来问我说，在结束之后，因为短讲结束就结束12分钟，就问我说他觉得他听过之后觉得好像看到了一点点可能性，因为之前这件事情让很多人觉得很焦虑嘛，就是特别是如果你很爱犬猫，那你又希望犬猫好，可是你又知道说这样子对野生动物的危害是不对的。对于很爱犬猫的人来讲，如果他这1-2年才接触到这个议题，然后里面要探讨的包含可能譬如说安乐死，或者是包含不要喂食，这些事情都还蛮冲击的。那到底要怎么解决，或者说我们一直这样讲 TNR 的 R 其实有很多的盲点是大家忽略的。然后那个女孩子她结束之后就来说，一方面谢谢我，她说她终于听到一个好像有一点点可能性，那所以就问我说会不会之后在粉专上面再分享，因为短讲结束就结束，我就说会，但是会到现在我还没有分享所以我就想说那今天这一集来录一下这个 podcast， 然后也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因为一家跟东尼其实也没有听过，所以刚好你们也谢谢你们愿意留下来，所以等一下呢就是我们也可以一起来，也许中间假设你们有想到什么，像那一天在11月10号现场，其实萧顺庭兽医师，我跟顺庭兽医师很熟，就是我们之前有一起录，也推荐给大家收听第43集，就是关于收容所零安乐，为什么它其实是违背动物福祉，违背就是实际上在兽医师的立场上面，它甚至于剥夺了就是一个医疗的选项，这样大家可以听一下第43集。所以当天11月10号现场，顺庭兽医师有请我讲解方给他听，可是他听完之后他立刻就有点几个
里面其实还有很多问题的地方，疏漏的地方，过于理想化的地方。那个一家兽医师讲说，我根本就是活在一个理想性里面的人，活在理想国。对，但我已经尽量务实了，但是其实可能还是会偏于理想化。我想要点出几个盲点。第一个大盲点就是，我以前也没有想过，我们现在确实不是零安乐国家。依照台湾的动物保护法，基本上如果譬如说它有疫病，它有传染疾病，或者它真的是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基于动物福祉的安乐死是可以执行的。那收容所现在不太敢执行，主要是社会舆论跟社会期待的压力，并不是动保法规定。那我们回归到动保法，就是2015年2月4号通过，2017年2月6号，因为2017的4号好像是礼拜6日，4、5是6日嘛，所以就6号是礼拜1，所以是2017年2月7号12页条款正式拿掉执行就是了，也就是进入了所谓的零扑杀的时代。但是光是零扑杀这件事情，有一天也是这2年我一直参加很多会议，然后一直做很多思考，我忽然想到，零扑杀又怎样？零扑杀不等于零死亡，因为我们追求的应该是流浪动物最少的受苦、伤害，包含死亡。然后我们用一个零扑杀的手段，可是我们把法条里面的12页条款拿掉，所以收容所不能够进行任何的扑杀，甚至于连安乐都不敢做了。可是这些狗不代表没有死啊，它只是死在外面而已。所以我后来就想说，不太对，所以真的是很希望跟动保团体分享，或者是跟目前还有很多没有办法接受讨论这个议题，包含讨论安乐死、讨论其他任何处理手法的，大家会觉得很残忍吗？问题是我们什么事情都不做，我们也可以讲 TNR 好最棒了，可是外面死掉的数量从来没有少过，因为整体数量没有变少。所以在我的简报里面就有跟大家就是再次分享这个数据，大家其实看很多次了，就是农业部公告的游荡犬只的数量是107年的146773，109年是155869，一直到111年的159697。那过去我们在看这些数据的时候，我们很容易被数据的这个数字，我们就认为说游荡犬数量有上涨，但是上涨的幅度不大，所以无论如何，确实如果没有做结扎，数量会更可怕。可是大家可能有一个，我觉得是一个盲点啦。从107的146773到109的155869，从来不是微幅上涨。大家觉得好像增加不到1万只，所以是微幅上涨。可是问题是146773有多少活到109年？这是一个问题嘛？因为我们没有追踪嘛，我们不知道。那109年的155869又有多少活到116的数据里面是包含109年的？其实我们都不知道。可是我们可以，这个也许一家兽医师就很有相对比我们更，因为我只能说我是用逻辑去推论的。我们的狗如果像之前我们有做，就是也不是之前，就是我们有做救援哈士奇，有一些救援来的哈士奇，我们甚至于救到，可是它有感染艾利希体，所以我们救到了以后会送去动物医院治疗。可是即便治疗好了之后，它的寿命其实真的有些就因为这样大幅缩减，所以有很好的认养人认养了他们。有时候就是像我之前我跟旺福把我们就是救到的3只，除了旺福是我们自己养下来，后来欧拉跟53宝他们其实也没有活到很老，那他们其实都因为曾经感染过传染疾病再治疗好，也就是你终究生过病以后，特别是这样的传染疾病有可能会影响到他的寿命。那更不要说外面假设他今天是感染艾利希体，然后也没有人就是也没有人帮他医疗，
其实我不太知道它可以活过2年、3年、5年吗？如果完全不医疗的状况。一般来说，如果真的急性期发病的话，其实有时候短的时间内，也许1-2个礼拜就没了。那当然，如果慢性期发病的话，还是有可能，也许可以再撑一阵子。但通常相对来说，它有可能会造成一些血液学的贫血的问题，那可能又搭配其他感染的状况，就有可能身体就会免疫力一定会比相对健康的动物还要差，所以寿命相对来讲一定会比较少。对，所以我一直在想说，我们可能都忘记了，就是外面的146773。就是它不是一个健康个体嘛，它也不是说因为它是被爱笼罩，被台湾的集体的爱笼罩，所以它有一个金刚不坏之身，它有一个保护罩在它身体外面，所以它可以在外面跑来跑去，然后它可以活得很好。也就是我们被这个数据我认为盲点是我们在看待数据的时候，它从来不是微幅上涨。我们并不知道他后面其实死掉多少。那如果说他死掉多少，但是数据还是增加，表示其实他可能从来不是微幅上涨嘛。如果他死掉了一半，那就表示假设107年的146，我们不要说到109，活不到111年，那假设是折损了一半，那中间其实到了111年，其实又持续上涨，其实中间已经死掉了7-8万只啊。所以就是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过去在探讨追求零扑杀这件事情。我认为当我看到这件事情之后，老实说我连觉得追求零扑杀都是没有意义的了。因为我们追求的从来不是一个动保法不应该有12页条款，或者收容所不应该扑杀，或者要什么零安乐，这都是人的追求嘛。我们回归来看待台湾这个国家里面的伴侣动物狗就好了，它到底现在的处境是怎么样？处境就是有10几万在流浪，然后每隔2年我们有一个研究的数量都还是一直保持在16万。问题是这16万中间有多少折损我们没有看到，他们是死在外面，而且我觉得他们的死更可怜啊，因为他们可能被车撞死，可能感染了好几种传染疾病死掉。他们从来不是对，他们确实不是在收容所，我们没有人道安乐他，我们没有帮他执行安乐死。这样我不知道，对我来说，我忽然其实我会我自己有点吓到就是了。我觉得自己一直没有看清楚问题这样子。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再来探讨的是说，刚才讲嘛，数量零扑杀不等于零死亡，可是谁死掉？我们再往下追，我们去思考谁死掉的时候，目前收容所还是会捕捉一些狗，精准捕捉，也就是如果它是凶的，追车咬人，造成了这就是人身威胁，我们会去捕嘛，因为政府还是有义务要维护人民安全。那所以谁会被留在街头？温和的嘛，他不追车嘛，不咬人嘛，然后我们 OK 抓了结扎嘛，放回去。甚至有些收容所，当它的空间压力太大，他甚至于会把本来在收容所里面的温和的选一选放出去，因为他需要空间去让凶的狗进来嘛，不然民众通报没地方放。所以我们就会变成一个状态，是我们让温和的就表示他有机会在社会化，他有机会找到领养人。对，你把他的皮肤病照顾好，那他本来就比较亲人，他不会咬人，然后基本上你让他被人认养，其实送养单位也比较放心嘛，他不会造成领养人的一个压力。那所以也就是这些温和社会化有社会化机会的狗，它因为在现况之下不得已的情况之下，它成为被放弃的一个群体，因为空间要留下来养凶的或者老的病的残的，你没办法放出去嘛，你总不能选一些老狗说反正你快死了，我把你送出去，不可能。所以你大部分可能放弃的大概就是年轻的温和的，然后感觉亲人的，反而是被我们整个系统优先丢到外面去，然后让他自生自灭，然后让他成为那16万里面的一只。可是他2年之后有没有撑过去，
说实在我们不知道，很多其实都依照严老师，他虽然是小范围的调查，他是在阳明山的调查，那当然是范例有限就是了。但是在他的调查里面，实际上犬只血小板不足的大概在7成，白血球异常的是3成7，然后就是基本上它就是属于一个健康，然后那个皮肤病的，就是传染疾病，身上的疥癣虫那些都很严重，就是然后又跟野生动物交互感染。可是我们台湾不能够一直这样下去嘛，我们一直在讲饲主责任才是所有问题的解方，可是我们却又一直觉得说我要去顾及这个顾及那个，所以我们就来帮忙放养家犬结扎吧，我们就不要去苛责民众吧之类的。那我们当然永远台湾就是一个饲主责任建立不起来的国家就是了。所以假设我们目前投入 TNR 的经费，大笔的经费来自于公部门，来自于民间捐款，大部分又都是有主放养犬，那野化犬谁在处理呢？真正的无主流浪犬我们到底又扎到多少呢？我们确实没有针对野化犬在处理，那我们在做实际上我们等于我们长期让狗落为它本来应该是伴侣动物，我们长期没有处理，它才会越来越强势，它就是外来入侵种了嘛，因为它已经严重影响整体生态了。所以其实我们现在的整体流浪动物管理策略有非常多的漏洞跟问题是没有看到的就是了。所以最后呢，流浪动物有少数一定有没有不会死掉，就是107年到111年继续活下来的，可能就是比较强势的野化犬，它对生态的伤害可能更大嘛。犬猫本来是人类要管理的伴侣动物，它在野外就会变成生态杀手。那我们刚才有讲到越来越壮大的野化犬猫，另外当然也有可能是被喂食的很饱的流浪犬猫，然后当然也有可能是有主放养犬猫，都有可能。但是当我们整体社会我们选择 TNR 是一个政府公告的一个处理方式的时候，当政府还在做而且认为说这件事情感觉上没有检讨，也不能说没有检讨的必要，好像是非要这样做，确实现在也只能这样做。可是当然对一只狗来讲，说实在的，到底是如果今天是有主人的狗咬了一只石虎好了，主人要负责嘛，因为它侵害了保育类野生动物。那被出去的狗，流浪狗咬了石虎，所有支持 TNR 的我们要不要负责？我觉得也要吧，政府要不要负责也应该要啊，不是有主人的行为就不能被容忍，没有主人的狗的行为就忽然正确了，应该说那个行为本身是一样的。如果有主人要检讨主人，那没有主人要检讨谁呢？要检讨的是这个系统嘛，我们不要讲说检讨人，那就是这个系统出了问题。是我也希望就是爱护犬猫的朋友可以理性的看到这些问题就是了。我快速的就是分享一下那个解方好了。其实我的解方没有很复杂，我的解方呢，就是因为我是今年提出来，所以我希望给他一个期程。我的解方总共有3个行动，每一个行动的第1年基本上都是宣导。当然他可能很不利己，对于真的很心疼石虎穿山甲，可能会觉得我的解方真的很慢，但是我只能说我们着急也没用，因为整体社会它需要一些时间去理解跟处理就是所以我的第1个行动呢，我是以假设明年1月1号开始，当然就是现在也做不到，因为我也不是政府就是了。总之我们先用1年，假设明年1月1号开始进行这个解放，我们用1年的时间呢，去告诉所有的全国民众认识动物保护法里面针对包含晶片植入，包含必须要帮犬猫绝育，然后以及不应该放养，当然不能弃养，这是很明确的就是了。总之呢，我相信其实很多偏乡的人他不见得真的有意识到说，原来我没有帮狗跟猫结扎
是违反动保法第几条，然后如果说真的被抓到，是要罚的就是了。那我觉得先帮助民众理解法这件事情，然后同时呢也帮就是所有的偏乡动物医院资源不足的，当然还是要积极的去做，协助他们做结扎，也就是那个棒子跟萝卜同时下。我告诉你，你再不做，你再不依法，你现在已经违法了，因为动保法规定就是要结扎，你没有做没有关系，因为这件事情可能你以前不了解，或者你的动物医院资源不够。那我花1年时间，一方面我告诉你有这个法条，告诉你罚多少钱，而且我告诉你明年115年1月1号我一定会开始罚。但是现在我来帮助你，然后也其实在宣导的过程当中，要让民众觉得我不是因为我要罚你，而是我想要帮助你。接下来 Action 1 行动1的第2件事情是115年的1月1日起，我认为应该要停止大规模的有主犬只的补助的结扎，要把一样的钱拿去做开罚。我已经花1年时间帮助你了，你还没有做到，那我要把行政资源有限，我把钱实际拿去转为开罚没有依法尽到饲主责任的人，因为这件事情要花钱嘛。那之前我都是用在做结扎，结扎也要花钱啊，对不对？投入都要钱。接下来我还是要达到家犬的就是结扎率，但是我要求我的钱是拿去稽核，拿去稽查，拿去聘雇行政人员，然后来执行。但是实际结扎的钱是主人要自己付了，我要落实饲主责任了。那真的少数实在譬如说老人家或者是很偏，你一定有一些例外条款嘛，你一定还是有一些可以去帮助人。如果他很弱势，我当然还是可以用社会资源帮助他，但是不是普遍都用整体社会资源。然后另外就是我们来探讨野化犬吧，这是第一个行动。第2个行动是一样，就是从明年1月1号开始，花1年的时间，我们应该要让这个社会去理解收容所目前其实我们已经做到零扑杀了，但是不应该是零安乐。这件事情要进行社会沟通，除了进行社会沟通之外，当然要帮助收容所建立安乐死执行的规范嘛。其实这也可以帮助收容所不要承担那个，或者兽医师不应该是兽医师承担那个责任。它其实是不只是台湾，其实可以去看全世界的收容所都有一样的问题。那我们可以去搜集更多的资料，具体的规范。实际上第43集台湾防止虐待动物协会的张怡如执行长就有提到，在国外不会只是评估身体生理状况，其实也会评估包含入所天数，因为入所天数跟入所的狗动物福祉是成正相关，是成算是要讲正相关还是负相关，也就是入所天数越长，对于狗来讲，其实动物福祉基本上是在下降的。所以为什么天数也是一个被考虑，不是因为人想甩锅不负责，而是天数跟动物福祉可能是有相关性的。那这些从动物福祉学、动物生理学，然后我们应该需要有一个安乐死的执行标准设定，老病残行为生理评估、动物福祉评估，再社会化评估。无法再社会化的狗，表示它要关笼一辈子。狗关笼一辈子，基本上就是不符合动物福祉的。所以这些其实都应该要合理的评估。然后这个在听你动物松聊第43集有比较完整的探讨，就是那我们花1年的时间把规范建立，进行社会沟通。接下来115年起，我认为就是地方收容所，我们就是要去真的落实安乐死的执行了。对，目前其实有太多收容所，包含我今年才去拜访的收容所，都有某一个地方收容所的所长都跟我说，我凭一位爱心人士就可以搞垮我一个收容所啊，因为他照3餐打电话来骂到我的兽医师辞职。我真的没有办法一直就是没有稳定的人力，所以我最后
我只能去迎合社会的期待嘛。所以为什么很多地方收容所不敢执行安乐死？不是说他们没有 guts 或是怎么样，反而是因为他们要维持一个基本的营运状况，他不得不就是不是他们就是特别不勇敢，然后婷婷就比较勇敢，不是你把我放到那个位置，我可能会做一模一样的选择，我宁愿不执行安乐死，我也要有基本的照顾人员。这是第二个 section。然后第三个行动其实就跟喂食相关，针对野生动物出没的热区也好，包含山林、河岸、公园、校园，因为这些野生动物保育是社会共识，动团也很同意，知道说伴侣动物犬猫不能够去侵扰伤害野生动物，所以至少我们先在这些地区把喂食点移除，然后把那个不能喂食的牌子立起来，喂食点移除，先去做比较及时。因为像我刚才讲的，对生态保育的朋友来讲说，天哪，伟平你这个建议啊，真的超没有效率的，我们到底要等多久这样子？问题是也没办法，所以第三个行动有点是至少我们现在野生动物出没比较常出没的，不管是热区也好，其实校园也是野生动物，像济南大学或者是太多的校园本来就是野生动物，它已经都会化的地方，它唯一能够想办法生存下来的地方，所以他们应该都要受到保障，不能够再有任何的流浪犬的喂食行为就是了。那当然就是要做很多地方沟通啦，不管是去找里长啊、地方耆老啊、公庙啊。如果台湾曾经可以就是大量的宗教放生，我们现在都可以知道说宗教放生原来是放肆，背后其实有很复杂的就是负面影响。那我觉得喂食流浪动物背后的问题一样也可以进行大量的社会沟通就是了。然后另外就是把所有野生动物出没的热点尽量做到想办法看可不可以就是用地方法条，譬如说公园法嘛，台北市就有公园，应该就有公园规定不能够在公园再喂食流浪动物了，所以一定有一些地方管理法条可用的就是然后我们把这些喂食点移开这样子。经过1年的大量社会沟通之后，就是刚才有讲我们可能第1年其实都是在做很多社会沟通，然后慢慢的到115年的1月1号起才能够有更多的实体行动。无论如何我觉得光是社会也要去理解说 TNR 就是一个过程，它是目前不得不执行的方式，但是它从来不是一个正确的解方，因为 R 本身把伴侣动物 R 在外面，基本上就是害伴侣动物沦落到无动物福祉跟沦落为外来入侵种，外来就是入侵到生态的外来种。所有的事情其实应该要回归到饲主责任管理，是我觉得最关键的部分就是了。所以总结呢，就是因为 TNR 是现在不得不为的，但是它失灵了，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沟通以及杜绝民众的喂食行为，把所有野生动物出没热区的喂食点必须要想办法有一个法条的依据来移除这样子。那 TNA 呢，就是实际上很多人讲 TNA 好像是婷婷自己创造的名词，没有，捕捉、结扎、收容是正常的，收容所又基本上一直存在就是。TNA 这是因为我们追求零安乐失灵了，因为它变成本来是一个中途，它变成中养机构，中养很快嘛，16万只，大家觉得很多现在在探讨这个问题，其实地方首长也注意到说原来犬猫在外面侵害了野生动物，所以野生动物保育有不一样的声音，所以地方首长也会开始想要做检讨。可是地方首长检讨的时候可能就会讲说，那我们盖更多收容所吧。如果说有那个啦，就是地方就是有听到，或者一些民意代表的助理听到，拜托收容所不会是解放，我们16万只要盖几个收容所呢？不多，320，我们一间如果可以照顾500只就是320间，目前全台湾有几间收容所？32间，就已经把动保很多资源都吃掉了，所以我们的源头管理很痛苦，因为钱太少。另外就是我们长期以来没有处理的就是野化犬只到底怎么办。那我认为就是要杜绝民众的喂食行为，让 TNR 的效率提高，要落实安乐死，让收容所
的中途功能恢复，然后野化犬必须要去好好的逼自己面对跟讨论，那这3项工作都必须要积极的进行，实际上整体的游荡犬只才会大幅的减少，饲主责任才能够建立。那当我们这些东西都在往前进的时候，流浪动物的问题才会有改变的机会。安乐死的这个议题其实不只是在民众或是甚至对于很多兽医师来说，它其实也是存在很多不同的意见。但是确实我有很多的朋友，我有很多的同学们在收容所，他们承受的舆论压力不是你怎么去做了安乐死这件事情，而是你就是不应该做这件事，你是一个没有道德的兽医师，而这是不对的。你要理解安乐死的过程，它是经过谨慎、严谨而且专业的判断才去执行的。我觉得这个是大家要先理解的地方。以兽医师的角度来讲，我们最第一线的面对生命这件事情，我觉得安乐死这件事情有时候不见得是让兽医师最痛苦的决定，有时候你很强硬的要救回一个生命，而且你知道他的未来不会是好的的这种时候，或者是你真的努力了，很用心的去救了，但你失败了，或者是你手术了，动物在手术台上离开了，这种你全心全意去处理之后的失败，有时候比安乐死更让人觉得很遗憾跟很心痛。所以我一直都觉得安乐死这件事情，它是要被谨慎评估跟讨论，可是它不应该被完全的拒绝在外，你要去了解它。我想要跟大家说一件事情，就是我是一个非犬猫的兽医师。是非犬猫的疾病，就像我们之前讨论过的，它有很多的变化，它的严重程度常被你发现的时候已经是很严重的了。我相信我们在非犬猫的临床医疗里面，所有的非犬猫兽医师都会跟我有一样的感触。我们执行的安乐死绝对比犬猫多很多。我执行安乐死，我可以直接告诉你，我会做这件事情，但是我们不是随便在做这件事情。而且我觉得还有一点是，我觉得以兽医师的角度来讲，安乐死不是一个很容易做的事情，真的，其实很辛苦，对很痛苦，很痛苦连我们都很痛苦。对。它不容易的，它对不是件容易的事情。所以在我们那个就是适得其所的展场里面，其实有3个展板都在讲跟安乐死有关，就是在进行社会沟通。里面就第一个先讲说什么是扑杀，什么是安乐死，在什么样的情况会用到。然后扑杀我讲的就是禽流感，其实要带给大家的就是我们不要再去都是意气之争。扑杀也是手段，安乐死也是手段，而是怎么样在对的，就是怎么去选择方法，对什么时间点，什么时间点，什么状况，选择正确的方法。然后我就是接下来第2面讲的是安乐死，在英文有一个俗名叫 mercy kill。那为什么有安乐死？大家都在执着在死，但是重点是安乐吧？对，没错，对不对？所以如果兽医师或者是每一个我们看到的是我们要怎么样让动物更安乐，于是死亡刚好在某些情况之下，死亡它是一个让动物安乐的一个方式，我们才会选择安乐死嘛。所以这是第2面。第3面其实讲的就是，其实重点我们反而是要监督政府。如果真的收容所要执行安乐死的时候，政府必须要拿一定的资源去照顾到执行安乐死的团队，或者是收容所兽医师团队，因为他们包含照顾动物的人，因为他们是每天在面对。可是当他们逼着自己为了让动物安乐，却只能选择让动物死亡，那个心理的压力是非常沉重的，非常大。那他等于是帮整个社会在承担我们让这个动物诞生过度了，我们照顾不周，照顾不好，我们最后只能用安乐的手法帮助动物。可是他们必须要去执行，这些人他们其实在帮整个社会承担了这么难的责任，我们有照顾好他们吗？这样子。
觉得都是要被讨论到的。真的真的，希望大家更理性一点。不好意思最后还是又严肃了起来了。我快乐的们来讲，圣诞节，只要请一家兽医师说个笑话。明明是 Merry Christmas。对啊，没有，大家这是一个很沉重啦，但是我觉得大家要去接受。如果你曾经很逃避这件事情的话，我觉得也许某一天你还是应该要去试试看接受这件事。但我们不强迫任何人同意我们的立场，或是同意每个人在做的事情，我们绝对是尊重的。可是如果你愿意去接受看看，那我觉得尝试是一件每个人每天都在经历的事情，有很多我们都没有遇过的事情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件，就像我认识这2位实在是不知道在想什么的人之前，对我也不觉得这件事情是一个会跟我有相关的东西，因为我在非犬猫界我做的好好的，我干嘛要被我们硬拉过来聊这聊那的？就是说嘛，然后搞不好还会被打电话骂，对。可是我觉得这个议题是不要骂，不要那个，千万不要骂一家兽医师，要骂就那个要来留言就来评评留言。我觉得是你要去接受，那当然我觉得这个是困难，每个人的想法都不一样。但我觉得大家回归到动物上面吧，不要回归到动物上面，不要针对个人，你应该要回归到动物上面。没错。好，谢谢大家。好吧，谢谢大家。那还是最后也要跟大家说圣诞快乐，圣诞快乐，谢谢一家，谢谢东尼，大家，拜拜，拜拜，拜拜。